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人心是难测的，特别是在谈钱的时候，你若是不防着，有什么就说什么，恨不得全世界都知道你是怎么赚钱的。那么心眼不好的人知道之后，甚至会嫉妒你，会见不得你好，从而想办法整你。人生最忌讳的也就是虚荣，因为人一旦虚荣，就会看到自己有了一点成绩就发飘。真正可以闷声发大财的人，往往是这种聪明人，他们低调不张扬，他们收敛不虚荣。所以做人做事一定要懂得低调行事，特别是关乎挣钱这件事，不要轻易地向别人提你是如何赚钱的，不要轻易地相信任何人，低调的默默的赚钱，把钱放进自己口袋里才是硬道理。自己有多少钱财也不要向别人透露，财不外露才不会让人破坏你赚钱门路。娱乐圈的明星们也都深谙此道，从表面上看他们不够火，成了过时明星，但其实他们背后的商业帝国是不可想象的。一，韩寒。韩寒于1982年出生在一个知识分子的家庭，他的父亲是华东师大的忠实拥护者，他是一名文字编辑，遗传和听力的结合使韩寒从小就表现出优秀的写作能力，中学时就开始发表文章，但除了语文，其他科目他学得一塌糊涂，反而在体育方面表现出非凡的天赋，因为体育特长被专门招进了重点高中。1999年，高一的韩寒在第一届全国新概念作文比赛中获得了一等奖，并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中一举成名。但相比获得作文奖，他更被广泛关注，因为他立刻有七科不及格，被学校要求留级。也许他年少轻狂，也许他根本就不是读书的料，一怒之下，他休学，投身于自己的作家梦。他走出校园时被老师质疑，以后拿什么来支撑自己，他回答稿费，结果被老师嘲笑。一个月后，他出版了自己的第一部小说《三重门》，赚了50万美元，作为他人生的第一桶金。那年他18岁，之后每年一本书的效率，连续出版了《零下一度》、《向少年拉飞驰》、《01》、《通稿2003》等几部小说，不仅在内地畅销，在港台甚至法国、韩国、新加坡、日本等地也销售惊人，稿费直接从50万涨到了400万。之后进入演艺圈，接代言、客串电影、送单曲、给歌手作词、给影视剧创作主题曲。玩出感觉以后，他不再满足于一点点尝试，开始做编剧。作为导演，他执行的《后会无期》、《乘风破浪》、《飞驰人生》票房都非常喜人，分别是 6.29 亿、10.49 亿、17.16 亿。这三部电影总共获得 33.94 亿的票房，还有一个四海，齐聚了刘昊然、刘浩存、沈腾和尹正，这也是一个肉眼可见的爆发阶段。玩过很多职业的韩寒，也是把投资理财作为副业的好手。2009年开始赞助杂志，2012年推出自己的 APP， 获得了当年下载榜第一。2017年发展游戏产业，成立了1246电竞俱乐部。2019年，财经 com 透露，韩寒有15家公司，涵盖了影视、体育、娱乐、住宿和餐饮、租赁和商务服务。他不再是那个说靠稿费生活的被嘲笑的男生了。从一个备受争议的辍学青年作家，到一名赛车手，再到一名电影导演和一名商人，韩寒正以一名学者的骄傲不断拓展自己的商业版图。他手里的玩具越做越大，涉及到的产业链就像滚雪球一样，滚到我和其他平民都自叹不如的地步。二，周杰。周杰22岁开始演艺之路，27岁被琼瑶选中出演《还珠格格》里的尔康一角走红，这个角色是周杰的高光角色之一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他成也尔康，败也尔康。2000年，他又凭借一部《少年包青天》赚得满满的人气，
将演艺事业推到了巅峰，在这之后就开始走下坡路了。2004年浙江周杰还在沉浸在事业如日中天的喜悦里，那厢与他合作《还珠格格》的林心如，在《康熙来了》主持人的循循善诱下，爆料出他在片场用舌头顶他的嘴强吻他。在媒体的推波助澜下，周杰成了一个在剧组揩女演员油的色胚子，一时之间人人喊打，形象一落千丈，事业也大大受损。周杰也只好曲线救国，发展副业了。从2011年开始，周杰就涉足投资领域和开设自己的公司，涵盖了农业、影视、旅游和餐饮等。2015年，他眼光瞄准了粮食行业，在东北承包了上千亩地种植五常大米，这种大米非常的贵，最便宜的也要68元一斤。此外，周杰还是一个艺术痴迷者，收藏了不少价值不菲的艺术品。最让人吃惊的，他收藏着一尊十一面佛，和故宫收藏的那一尊一模一样。三，任泉。任泉长着一张温润尔雅的脸，很多人都以为他是江南水乡男子，其实他是个东北汉子。从上戏毕业后，他凭借《少年包青天》里的公孙策，《都是天使惹的祸》里的邵剑波，《一脚定天下》里的柳富生等角色走红。2016年宣布息影，很多人迷恋他翩翩公子的形象，惋惜他早早退圈，可得知他是转在幕后做资本去了，就没有什么可再说的了。外形颇好的任泉在演艺圈一路走来并非一帆风顺，因而在毕业不久后，他就认识到了自己的职业有戏拍就有收入，没戏拍就成了无业游民的危机性，早早就开始为自己的荷包出谋划策了。毕业不久，他在拍戏的间隙就开始折腾创业的事情，前期并没有多少资金的投入，他便找李冰冰借了3万，也是艺高人胆大呀，拿着四处借来的启动资金，他开始搞餐饮，生意还不错。后来他又相继创立了蜀地辣子鱼品牌，开创了196998，他还以200多万入股了华谊，华谊上市后赚得盆满钵满，作为股东的他收益翻了好几倍，增值至3000万。他还拉上了好朋友李冰冰一起投资，尝到了投资带来的甜头后，任泉就把演戏当成了副业，投资变成了主业。2009年，任泉创建了自己的传媒公司。2014年，拉着李冰冰、黄晓明创建了明星风投公司 Starisi， 后来 Starisi 的合伙人又增加了章子怡和黄渤等。2016年任泉收购了明星都想上的杂志家人，同年他也宣布了息影。如今任泉担任了31家公司的股东，9家公司的高管，对48家公司具有实际的控股权，甚至还投资了火箭。任泉创建的公司版图涵盖了各个领域，身家正如他所说的亿万富翁。在2017年顶级投资人排行榜 TOP50 中，他排名第35位，几乎可以称得上是演艺圈里面演员转行商人最为成功的一位商人了。四，林依轮。当有人还在吐槽林依轮的一首《爱情你要唱一辈子》的时候，殊不知他早已经从过气的歌手变成了幕后老大。林依轮出生在一个音乐世家，父母都是歌剧演员，自带的天赋加上父母的悉心教导，让他从小在音乐方面就有颇深的造诣。15岁进入了艺术圈后，就开始四处演出，虽然很辛苦，但是收获颇丰，短短2年就存了4800块钱。80年代中期，这可是一笔不少的钱呢。但此时沿海地区的明星热已经上来了，林依轮毅然辞职南下广东寻找自己的音乐梦。初到广东的他日子过得很紧吧，没有演出的日子他就在厨房里烧菜，一来二去竟然有了让人拍手称快的好手艺。在音乐事业上，他也许久没有打开局面，于是在朋友的撺掇下去了南美淘金。在这里他的做菜手艺发挥到了优势，成为了当地一家中餐厅的主厨，把自己吃成了一个大胖子之后，
他突然意识到这并不是他的初衷，于是他决定回国减肥，继续搞音乐。1993年，他发布了个人第一张专辑《爱情鸟》，拿出了当时所有的积蓄进行宣传，果然一炮而红。此后，先后登上11次春晚，发专辑，拍影视剧，事业如日中天。荷包鼓了之后，他就开始把触角伸向别的领域，投资了餐厅、酒吧、火锅店，做起了文化传媒公司。在楼市还没有成为天价的时候，快准狠地在北京黄金地段购买了很多楼盘，后来这些楼盘都成了抢手货，连周杰伦都成为过他近十年的房客。除此之外，他的大厨手艺让他结交了圈里圈外很多大腕级别的朋友，包括马云、王中雷等商业大腕，刘晓东、曾凡东、尹朝阳等画家也都是他的座上宾。相传画家曾凡志为了吃上他做的一锅汤，给他送了一幅价值7000万港币的画。说到画，他自己本身也是一位收藏家，家里收藏的艺术品和名画数不胜数，随便一幅都价值百万。其中一幅曾凡志的《最后的晚餐》是以 1.8 亿港币成交收藏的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